那他也把他的刺青完成了，有完成了。刺青前面有龙有鱼，后面有就是会发，很漂亮，会发。对，就是什么都有。那是他的愿望嘛？对。然后最近帮自己打了一条金项链，哇，虽然金价很高，他就有这个，他就有这动力，神奇的想法。对，这么神奇。就打造自己全身金亮亮、闪光光的状态。你有一个非常特殊才能的孩子。那这个刺青，如果我没算错的话，应该花了将近20万啊！他也可以做到这里。7月底的时候，急急忙忙跑过来找我爸，找我们，我的那个休学证明在哪边？我要回去复学。他自己来找这件事情，因为他复学。哇，好棒！然后要回去读高中1年级。前2天他新生训练了他们回到学校，别人都2年级了，他还在1年级对。结果班上的人推选他他也有意愿成为班上的班长。哇！所以这不是奇迹不奇迹的问题。有刺青的班长，有刺青的班长，谁都不敢跟他作对。老大。我觉得这不是奇迹的问题。而是当你内在过关的时候，以前读书对你来讲是一个很大的障碍，但是现在读书对你讲可能是一个很珍惜的过程。他懂了，要珍惜，因为你去真的在外面走了一趟之后，回来再到学校，你才会知道原来过去的老师这样的要求是对的，过去的教官这样子的要求不是没有原因的，因为当你走进社会的时候，你就是被折磨的那一块，你要重来。对，所以那个的这半年无论他经历过什么事情，我都跟他讲活着就好。你只要能活着，你犯什么错，老实说，在我面前没关系，没问题。对，因为能活着就好。第二个，不要伤害到别人的生命。就是要照顾好、保护好别人的安全。那其他的你要怎么样做，我觉得都 OK。但这也是因为我们有学习过嘛，所以我觉得我可以接受他这个状态。你特别可以。但我爸不行啊。你爸不行，他老妈不行啊。对我理解，一般女生很。所以他正在纠结当中当他纠结当中，他得又再去找地方去证明自己所以刚好他也在走这个过程。所以我分享这个例子是跟大家讲，你今天有目标，这个突破障碍，很多人都在鼓励你这没有错。但事实上，你最要去关心的还是你内在那个情况。当你内在那个情况走过之后，你才会知道妈妈是关心我们的。爷爷是关心我们的，爸爸都不管，也是在关心我们。其实不同的方式在对待我们。对，那我们怎么样去接受到彼此的祝福跟支持？那最终回到自己本身的时候，那才会真正的像一颗钻石一样发光跟发亮。是，我要跟各位观众朋友报告一下，这个大家听到那个洪志老师 Peter 教练的这个孩子的故事之后呢，大家有没有发现？这个洪志老师呢 ，Peter 教练呢，对于孩子的包容性是很大的，对吧？所以其实洪志老师是一个非常特别的爸爸，他能够接纳一个孩子有刺青，然后这个休学去庙口工作失败，然后回来跟他讲说没有关系，都可以，只要这个怎么样都可以。那当然，我想很少能够有这么宽容的父亲。所以我在理解刚才洪志老师讲的这个过程，我能不能请问一下洪志老师，就是说，你知道我们这个节目其实不是只是表面谈一谈，是希望能够谈深一点的东西因为包括洪志老师啦、我啦，我们都有些经验，我们才愿意站在这里，真的分享自己的人生过程、家庭过程来支持各位。所以在这边呢，我有一个特别问题呢，也许观众朋友也会有这个问题，疗心的这个过程呢，是不是洪志老师你先开始了？以至于说，当孩子是这样子的时候呢，你怎么样去看待他的这个眼光跟态度，跟你传达给他的感受，又跟以前完全不一样了。所以是不是也帮助他这种神奇的回到学校这个过程呢？分2个情况一个是孩子本身，对，那个我们没办法左右，这个完全没办法，这要靠他了。对，这个是由他自己来做决定，因为他也要走他自己的过程。没错。那以前我以前是军人所以我的大女儿是被我教训长大的做不能犯一点错，犯点错她就惨了，所以她跟我的关系很差差到一个不行。但是慢慢的经过一些这个培养之后，我们现在就像这个好朋友一样又回来了。对，就是这是一个孩子的过程，我们不要去介入了。这是第一个，包含身边其他的家人。
对。那第二个就是我看这件事情的时候，我心里面是什么感受？那个感受我要去疗愈自己，我得去走我这个心情的路径。没错。走完之后，如果我有恐惧、担心、害怕的话，我要去面对自己的恐惧、担心、害怕。我到底在怕什么？我到底在恐惧什么？我到底有什么样的这个过程我还没走完的？没错。那我真的去走我自己的过程，你再重新来看，这就是一个小孩子在玩玩具而已，只是这个玩具比较大，特别大。他一般特别会玩。一般小朋友知道 Baby Boss 去玩当老板的游戏。什么 Boss？Baby Boss 啊。对，就是玩当老板的游戏。啊，这我知道。有一般小朋友幼稚园就是到便利商店去当一日店员啊，对，2个小时的店员。他不是，他当了半年的老板。半年老板，玩具比较大哦，特别大。当你明白的时候，哦，他在玩玩具。因为这样的状态跟改变，我改变我内在的恐惧的感觉，变成是一种爱的流淌的时候，变成是一种光的祝福的时候，这个外在的相它才会改变，而不是我不断的注入很多的担心跟担忧。那是不行的。对啊，所以这个念佛倒不如修佛。对。修自己啦，修自己啦，修自己啦。对，你要念倒不如修嘛。Hello， 大家好，我是洪志彼得教练。那经过今天的这样的一个深度的会谈哦，有一句话也让分享给大家，不是厉害才开始，而是开始才厉害嘛。所以很多的事情事件，我们都需要有一些。